开学第一天，弟弟上课不久就嚎啕大哭，而另外妹妹也一直啜泣，埋头喝水。啊，会不会很想同学？没有，不会想同学啊，还想放假吗？这是开学第一天小一新生的模样。不过，一墙之隔的学校外面，家长心情可是跟宝贝完全不同。能不能松一口气？有，很好。就算戴上口罩，还是看得出来，口罩下妈妈的嘴巴应该是笑开怀。暌违了三个多月，国中小今天终于正式开学。一早各学校门口都挤满家长和孩子。小一的妈妈拼命拿手机拍，高年级的妈妈就是一种终于可以松口气的惬意感。会不会想不想了？不会不会，还好还好。孩子进入校园，跟妈妈挥挥手，开始上课。老师教导洗手正确步骤，也发放防尘帽和口罩，让孩子亲自戴上示范，要学生注重防疫正确观念。离情依依的情况，我觉得比去年跟往年都好很多。终于等了105天，三个多月的日子里，妈妈终于能喘一口气，不需要再跟孩子朝夕相处。